打光的方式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喜欢？然后，我蛮少在影片里面讲话的，但是我真的蛮喜欢我这次的打光的。然后我之后应该会希望可以在后面放柜子，然后放一些画或什么之类的。你们觉得这样的布景方式会喜欢吗？这个灯真的很棒，我觉得。然后我就是整个打光的方式都换了。我刚刚已经讲过了，但是对我现在有点兴奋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来化妆喽。是想要画图纸上面的妆，这个我很喜欢呢。它是我很向往的一个妹妹，对，她们是妹妹。她的图纸还有她的创作一直都非常让我喜欢，然后我也非常敬佩这样。那我今天就是久违的想要画她的图纸，我之前也有画过，那所以我就开始准备喽。
搞定了，就是